今天，你会不会总是觉得喉咙卡卡的，或者是感冒之后咳嗽怎么样都不会好？好像感冒了怎么办？这样声音，我还可以主持节目吗？喉咙卡虽然只是一个小症状，可是发作起来却非常的令人困扰。我们该如何改善咽喉的不适，取回你的声音？欢迎收看今天的中医出任务。顺时养生，从身心灵的平衡达到完全的健康。中医其实很简单。今天所邀请到的特别来宾是由主播、节目主持人、演员多重身份的吴奕龙，服务于客家电视台期间，专业的新闻主播形象深植人心。近年来转往担任节目主持人，尝试各式节目的类型，颇受好评。今年的他更加突破自我，献出戏剧的代表作，一举获得金钟奖最佳女主角的肯定。得奖的是恭喜吴奕荣，客家电视电影院大吉大利，阖家平安。嗨，你好，医师你好，欢迎欢迎。打扰了，不会，请坐。在忙哦。对，刚刚就是准备明天要采访用的东西。所以你常常就是要事先做这样子一个准备。对对，就是关于受访者啊，然后节目今天走向是什么啊，这样要做点功课。我有点好奇，就是当初你怎么会走向那个当主播的这条路？其实有点误打误撞啊，因为我大学毕业是先后在2家广播电台，然后刚好一个是客语的电台，一个是新闻的电台，然后到03年就有人跟我说，客家电视要成立了，你要不要去试试看？因为他们在台视前面办了个海选，所以我就去参加。那可能因为刚好有客语跟新闻的经历，所以就被选上了，就一直做了15年。听说当初您除了要做主播之外，还需要偶尔还要第一线去做采访的一些工作，这样。对，其实在客家电视主播都是兼职，对，因为就是一天只有3、4节新闻，所以如果只当主播太闲了，所以主播都只是兼职。那大家都是记者，记者才是主业，所以一开始大家都是跑新闻，那只是你跑新闻，你做完新闻再去播新闻这样子。自己播自己跑的新闻。对，那个时候很刺激，也就是上班时间超级长。你会去国外跑吗？有几次机会可以到国外，然后就是采访他们，对母语复苏的做法。像您到现在算是比较转做主持嘛，其实也是常常需要做一些相关的准备工作这样。对，因为我现在工作有一点就是杂，有主持，然后会有写剧本，然后也会帮人家写一些稿子。当初您是怎么去接触到演戏这块？好像又跳了一段。会演电视剧之前是演一个舞台剧。然后这个渊源，我可以给你看一个影片。好，可以知道为什么会被推坑。被推坑的嘛，这样子。对，我们去看个影片。那我们去看一下。好。很精彩，看起来真的很不错。
对，很有趣哈，就是一群国中的孩子演戏。哦，所以这就是你转入演戏这件事情的一个契机嘛？对对，就是之前拍一个介绍剧场的节目《幕后有意思》，然后最后一集制作单位安排我去欧角，就参加 audition， 他们想要让观众知道那个欧角是什么状况。对，那刚好青艺盟他们那时候在甄选演员，那我就去参加了。那参加完之后，导演就问我说：“欧上你要来吗？”我说：“我没有欧上啊。”他说：“所以是节目效果吗？”我说：“对啊。”可是他后来跟我说：“可我觉得你表现很好你很适合演里面一个主角的妈妈。”因为主角设定15岁嘛，所以我的确是可以演妈。那个时候我也想说，我在客台待15年了，有点觉得继续做应该就是这样。然后因为主持人幕后有意思，我就对表演艺术很有兴趣。我想说这是个 sign 吗？对，我就想，那如果导演敢，我怕什么？所以我就辞职了，就去演那个舞台剧。对，然后演完半年就跟那个导演结婚了。好，那个包套的奇幻的包套，我第一次听到有这种讲法，这形容还不错。一整套，对不对？对，不小心的包套的行程。对，很多事情都完成了，包含人生规划的转换。对，没有规划，我从来没想过要结婚。转换。对，就是一直在，我就路越走越歪啊，我都这样讲，就是整个走歪了。这样子很不错就很有趣，对，完全是想象不到的路。所以其实像之前你拍那个主持人啊、主播啊，应该也是有为这件事情有一些准备了，让你这块可能可以有更好的表现。对，我觉得主播是训练心理素质，演员很需要这个，我觉得，然后还加上年纪啦。我觉得年纪比较大，有阅历，心理素质会比较高一点，就是你比较不会慌，那只是比较怕，因为你很需要说话。对，所以我那时候在拍，就是这是入围的单元剧，我才拍前2天重感冒，导演傻眼，他一听到我声音，你的声音，因为我整个就是像烟酒嗓，还好他们说跟角色很搭，就是很像老烟枪的声音，可是我那时候真的有点喘。因为我很怕我一讲话就咳嗽，因为我从小就是这样子，就一感冒就是咳不停。对，而且很恐怖，就我爸妈会非常紧张，会好几次都是快要肺炎的那一种。对，所以医生有什么 pebble 可以教我一下吗？好啊，也刚好是你的职业其实都跟说话很有关系啦。对，主播、主持人其实就是一直讲话，一直讲话。对，所以那当然听起来说你天生的体质上可能就比较敏感，或许这边是可以提供一些简单的穴位按摩啦。哦，好。对，那鱼际穴在我们的大拇指这个肉的边缘，就是这一块找个酸的地方。对，然后它是在外围靠近手掌这个地方。对，再进来一点，这里。哦。对，它跟骨头的一个交合处，一样可以用指尖去按，应该会按到对的话都会蛮酸的。哦，果然是医生医生按真的比较酸。对。哦，很有趣哎！你刚刚帮我按完，我接着按就有了。没有，跟你还是不一样。我按还是比较不酸啊，怎么那么神奇？指力啊？为什么？这个比较常用喉咙，感觉怪怪、痛痛卡卡，不太舒服了。我现在要感冒要发起来，感觉要感冒前，这时候就可以用。那因为除了穴位之外啊，我们也可以使用一些茶饮来帮忙。哦。那我们今天介绍这个叫鱼腥草菊花茶，那它主要呢是由鱼腥草25克、菊花10克、金银花10克。做法很简单，我们就把这些材料加入我们的茶壶里面，那我们再加入滚水冲泡，稍微放置一下，等到这个颜色有点变化，其实就可以饮用。茶准备好喽。太期待了。品尝一下。这个是鱼腥草菊花茶。对，那里面还有金银花。哦。对。好，喝看看。一点苦苦的。对，蛮干的哎。对。口干吗？口干。对，蛮好喝的其实。像鱼腥草啊、菊花啊、金银花，在中医来讲啊，我们都叫它清热解毒药，所以最典型在身上会热的就是发炎嘛。那这是可以常喝的吗？其实就不太合适，因为它是清热嘛，所以这种一般我们就认为这类的药会比较凉，所以喝起来会苦苦的。对，那寒凉的东西过度了，对我们身体其实特别对脾胃功能
会比较不好。所以如果你每天喝，有可能反而胃消化会变得比较差。对，所以就是可以当成是一个尝试。我现在喉咙怪怪的，我先喝一点，好了，那就没事了。至少就少跑一趟医院嘛，这样减少一些医疗资源的浪费，这样也是很好的一个帮忙。对，谢谢医师今天教给我好多重要的知识，对我平常真的很有用。谢谢。那我有什么可以回馈给你吗？真的吗？对，你有没有什么小小的愿望，我可以帮你达成的吗？都可以。譬如说你要学佛能够源自于西班牙吉普赛人的佛朗明哥舞，舞风多变。起初只是想在下班后有一个兴趣，如今不只成为吴亦龙疏解工作压力的方式，也成为他人生中不可缺少的一部分。弗朗门戈它有一些基本的手的 pose， 它会有固定的位置。那我先做给医师看，这边内转，这边外转，这边内转，这边外转，再回来内转。对，然后还有很常会看到，就是我们上来以后，一只手会下来。单边。对，然后再上来，然后再换一只手下来，再上来。左边还好吗？可以。对，大概是这样。就平常也可以这样。那你过去在训练这个过程中，会有发生什么身体上的不舒服吗？我觉得是跳了舞，发现自己身体的状况。我以前比较严重，就是腰椎睡到清晨会酸醒。医师可以教我几招，当然，这是缓解的方式。来的目的了，对。太好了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就试着做一个很简单的保养的操，就是我们先从甩上半身开始。好。对，就是其实慢慢转也可以数拍子，比如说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那当然可以自己决定自己要做几个8拍，其实都没有关系。对，那当然如果想让它伸展的更多，可以搭配上脚。对，比如说我可以把这边把脚抬起来。对，就是个反向抬脚。像我现在做到现在就觉得腰有点酸。对啊，我一直在想是。我会不会比较拉到会是上背部啊？我在想，其实这个上背部也会有一点伸展到的感觉，对。还是我腰已经没救了，所以我上背部比较有 feel， 腰没有什么 feel。你可能腰你已经好了，已经治疗过了。你好正面，太好了。谢谢医师。不会，回去有时间也可以稍微练一下。而且我们现在在公园，两个人这样真的很像，很像银发族。银发族来这边做运动，这样做运动，甩手功这样。对，而且凉凉的，这样做其实还不错，蛮舒服，有运动到。对。大家好，我是台北慈济中医师廖子贤。在前段的节目当中呢，李昌迪医师为我们带来一个鱼腥草菊花茶，其中呢有一个从春秋战国时期就流传下来的药草，叫做鱼腥草。它最早记载于南朝的《名医别录》里面，在李时珍的《本草纲目》里面呢，也说它可以散热毒臃肿。那在日本呢，因为它有很多的功效，所以又被称为食药。那鱼腥草到底长什么样子呢？就让我们一起来寻找吧。在很久以前，有一个贫困的村子里，有一对不孝的夫妻，他们常常虐待失明的母亲。有一次，母亲患了重病，不停地发高烧，这对夫妻却没有请医生来看，还指责母亲装病。邻居看不下去了，送来一条鲜鱼，希望给久病的老人家补补身体。但这对自私的夫妻竟然偷偷煮了鱼汤，自己吃光了鲜鱼。因为害怕邻居知道这件丑事，儿子到山上采来一种有鱼腥味的野菜，他的妻子
则用野菜煮汤，骗母亲说是鱼汤。想不到母亲喝了一碗，病竟然好了起来。后来邻居知道了这件事，大家谴责这对不孝夫妻时，也发现这个神奇的野菜，并以味道命名，称作为鱼腥草。大溪保健植物园的园长张清静，出生于药草世家。20年前决定返乡接棒父亲留下的药草园。由于他的勤奋与努力，逐渐出现成果，获选为全国模范农民，并撰写不同的药膳书籍，成为知名的药草专家。老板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我在找一种草，叫做鱼腥草。是你这里有种吗？有啊，那在哪里呢？你要不要找找看呢？哦，我找啊，可是我对药草不太认识。因为我们都是药草园，对，其实很像哈。是那个卷卷的那种。不。是，你看已经很接近了。要不要我带你去看真正的鱼腥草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那我们去找喽。好。有机农业近年来发展兴盛，大溪保健植物园不仅结合观光，也积极的推广保健食材，其中有多样的中药种植在这里，采集之后做成料理，让更多人能够品尝到中药独特的滋味。哦，这个就是啊。这个就是鱼腥草，哇，那个台语叫臭臭臭。臭臭臭。你看看它有没有一个味道？味吗？要搓一下，搓一这下，样闻不出来。闻一下它就有一点，要搓一下。搓一下，它味道就出来了。哎，真的哎。但是这个味道虽然闻起来不是那么香哈，但是是非常好的消炎药。我知道。我们在这种秋天的季节，就希望把它煮成一个很好抗过敏的一种草。那我们中药的话是用它的哪一个部分？其实它全草都可以入药，它的根茎叶都可以入药。一般来讲，我们采取这样干的、新鲜的就可以用了。但是煮的时候有一个味道，那你煮大概20分钟，它的味道就不见，那就会变成甜的。哦，是。那它还有其他的别名吗？叫臭臭草，臭臭高大鱼，像狗的耳朵，高大鱼立在这个地方，有没有像狗的耳朵？来，你看那个比较大一点点的，所以客家话叫高大鱼。高大鱼。狗的耳朵立立的，好有趣哦，很好玩哈。那它通常都是生长在什么样的地方？它其实比较喜欢有点潮湿，然后在水的旁边是最好的，半日照就可以了。哦，所以要像这样子比较这样的环境是最好的。哦，而且它是一个很自然的环境，它也不需要特别照顾。漫步在田野之中，鱼腥草的外形在众多野草之中不容易分辨。早期因为繁衍力极强，更是许多农民极为头痛的野草。直到近年来，因为保健观念兴起，大家才逐渐发现鱼腥草的功效与重要性。我觉得好神奇哦，就是路边看起来很像野草的东西，然后随手摘来就是一个，对啊，就是一个宝。那我们就多采一些鱼腥草回去做一道很棒的料理，好不好？哇，好啊，好啊，好期待哦！那我们多采一些。好，来。老板，我看你准备这些东西，我就好兴奋哦，感觉待会会有一个很好吃的料理。等一下，我们来做一下，就是我们刚刚有采了鱼腥草，用地瓜刨丝，这跟那个鱼腥草搭，那这样搭起来味道就会很好吃。你是要做天妇罗吗？是。我没有想到中药材还可以做成天妇罗的样子。其实这样小朋友会很喜欢吃。真的。那我们先来下一点点那个鱼腥草，然后一点点的地瓜丝。这个要怎么调？你把它搅拌，因为那个炸粉我们是固定好的，把它调好，不要太湿，也不要太水。我们来试试看哈。先试一点点的。好。油温不够，它会沉下去，会粘锅。起泡了就有了啊！你看有那个泡泡，就是油温够了。一撮一撮的。那怎么知道它好了？它如果整个酥的，它整个会浮起来，然后上一点点颜色，就变得有点金黄色。金黄色的。好神奇哦！好，你可以先加一点，不要太多，因为我们锅子比较小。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很香哎。这植物很好玩啊，就是
你含的东西呢，其实我们油炸不是那么健康，但是因为这些植物是因为它具有一些苦跟涩跟寒性，那透过我们这样油炸，它好平衡，也是一种泡制的方法。对，我们这样炸得好漂亮了，真的耶，好丰盛哦。待会我们来吃吃看。好啊，好啊。不过吃这个有点油腻，我待会呢来做一道茶饮，我们一起来配这个天妇罗吃。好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对，可以解解腻。那在等老板把天妇罗端来的同时呢，我们来介绍一道非常简单的茶饮，叫做鱼腥草枸杞茶。首先要准备鱼腥草10克，然后把它倒进来，然后再准备枸杞30颗。这个主要是用来调味用的，因为鱼腥草呢，它有一些苦味，那加上枸杞的话呢，它就有一些甜味。然后我们加了水以后，待会儿拿去煮一下，等水煮开了以后呢，转小火煮5到10分钟就好了。那待会呢，我们就可以一起来跟天妇罗一起吃喽。哇，老板，我们准备了一道一起通力合作，准备了一个非常丰盛的一个下午茶。是。一起合作真的很棒哈！对啊，这个是我为你准备的鱼腥草枸杞茶，是配你这个天妇罗刚刚好。来，请 OK， 我们就一起品尝好了。好好。先吃鱼腥草。好啊，好啊。来，您自己来还是我帮您服务？没关系，我自己来。对呀。哇，很漂亮哎！很漂亮哈。看起来是绿色的是艾草，黄色的是那个地瓜，然后比较褐色的是那个鱼腥草炸过。哇，我迫不及待想吃。试试看咯。试试看。很香。有点特殊的药草香。真的。草青味无去。而且还有回甘的感觉。是。好好吃哦，其实不用沾任何调味料哎。用鱼腥草做天妇罗。然后搭了养生茶。来，那我们喝喝看这个养生茶的味道。鱼腥草、枸杞茶。哇，好清爽。很爽，很舒服，很清爽，真的很清爽。对。刚刚嘴巴整个油腻的感觉都没有。就解腻了。好，这一个列入菜单。而且这道菜啊，跟茶饮啊，很适合就是秋天喝，因为有时候会有一些那个季节在转换的时候，会有一些感冒啊，或喉咙痛的症状。那鱼腥草的话，它就是有消炎的作用，然后搭配枸杞呢，又可以增加免疫力。感谢你，医生。也谢谢你，老板，谢谢。今天也学到一道非常棒的菜。对呀，一起合作，第一次，太好了。谢谢谢谢。好，一起享用吧。那我们都采一些鱼腥草回去，做一个很棒的鱼腥草料理，好不好？好，要再一次吗？再一次 K， 不行不行，我讲台语哦。没关系，太近了，美女在旁边。你可以讲台语，没关系。讲台语我要哦。那其中呢有一个流传很久的一个，对不起，我忘记了，太长了，再次，好。